点击你播讲。好，晓得。你空的时候等一下啊，我讲通这话啊。好。原来不他的这边嘛，原来。那是的。哇，这个声音到时候全部那个什么。晓得。看来他有个东西，有个。让它再水一下吧。好，我再。你拿一个瓶子给我看一下。对，倒过来。你看，各位看，那个他，知道吧？大火，这么才能开一整宿嘛？这拔凉的来了嘛？这一看能长起个大火。这别拔凉，绝对有道理。别拔凉。那抽没？没抽。没抽。你真没抽啊？真抽了。大哥，我真抽了。
小周，把电机柜打开一下。电机柜打开，电机柜打。嗯。你怎么拍个片子跟拍地雷似的了？看着一点点看着。好，把这个门也打开一下。这个门打开干什么呀？我看见了气滑。这个门打开干什么？快点，别拿回来走。那好的飞，你点个。好。声音有，到时候把它消掉就可以了。我们吃饭也录进去了。录进去了。